妈，你想当网红不？不想，不想。没事，只要打开美颜，人人都是网红。我觉得我长得特别像一个网红。把微笑当作信，却怎么也抓不住你。对你爱爱爱不完，我可以天天月月年年到永远。嗨，美女，我猜对了你的姓，可以给我你的电话吗？我猜你是女性。猜错了，宝贝儿，猜错了，宝贝儿。Run。不，来，你看这个哈。Let's go。我媳妇，你抖音号多少？我关注一下。本人长这么丑，我坚决不同意。不行，你俩要敢结婚的话，我……你有什么可豪横的？儿媳妇儿，这是我的工资卡，拿去花吧。卡就不用了。黄金。传奇。为什么男生都喜欢瘦瘦高高的小姐？晚上总是有星星，为什么你的眼里总是亮晶晶？一想到你我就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没人就没人就再好好来一次，好好来一次。一想到你我就空盘别梦着，上去只会卖电流。是不是这么唱的呀？像那 kiss kiss 亲吻脸颊的微笑，不用去 kiss kiss 让快乐习以为常，因为我儿子你太美了，你还有什么要求尽管说。那就帮我点个赞吧，哈哈哈哈哈哈。